多个那个，比如说我点击进来，那这个上面呢，哎，也希望能够有就是其他的连接，但把这个改掉了，所以基本上我们上面的部分把它改什么，改成就是上页这地方把它改，所以其实基本上如果你要把这个程式放到其他地方的话啊，它诀窍一，把整个什么呢，刚刚做完的选取起来，对啊，记得就是整个有没有，它是会帮你把整个 header 选取起来，那你把它 Ctrl+C 啦，那我是建议你干脆就是移到用页面的方式移到那个这个下面这边，再去选到下面关于本书的 header， 不过特别注意请记住也要确定是不是选到 header， 然后呢把这个关于本书这个地方当然把它直接贴上就好了，贴的话一样贴程式，那一样的方法再把它往下再去选什么内容介绍，确定一样也是 header 的时候，再把程式贴到什么右边左边这边，然后一样的方法啦，反正利用这样的方式再来本书特色，一样特别注意是不是 header， 是的话再把它贴上。那当然同学刚刚有试啦，不过这个可能再看看，因为引用进来当然这个方法会有一致性的这种界面，可是这个部分要怎么样做比较 OK， 这个我想再来讨论好了，因为理论上这个部分的话先把它先 OK， 好，做完之后的话当然其他的话内容附件一样选起来把它贴上，那这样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基本上最后 Ctrl+S 啊，最后确认一下及时一下，这边出现了啊，关于本书看看跳过来，没错，不过你会发现关于本书这边会多一个什么，上一页有没有，所以这个你可能要把它拿掉，否则的话呢它会在这边出现上一页跟 Netbar 是重叠的状态，好 OK， 所以这个把它拿掉啊，内容介绍一样会有一个上一页跟它重叠，所以也要把它拿掉，那本书特色本书特色打错了 OK 啊，内容好，这个部分的话就完成了，那但是等一下大概就把那个特别说贴的技巧一定要注意啦，贴对的话反正一下子啊，至于就是说如果要 maintain 它目前用 include 这部分就再看看有没有什么更好的方法啊，如果没有啊，注意刚刚的方法贴很快就 OK 了，那再来就是说还要注意几件事情，这个先把它改，这个我想应该没问题了，把这个改掉就是把上一页这个地方，所以你切到哪一个呢，切到这个页面好啊，还有上一页嘛啊，记得是点到 page 哦，所以你要确定 data row 是 page， 然后把它的什么这个改为 false， 或者是把它删掉就 OK 了啊，其实下面这一页也是一样，选到 page 这边把它改成 false 啊，再来及时一下，上一页就不见了，再来还要再改哪些地方，其实各位可以看到在这个你会发现点进来它比较讨厌的地方是明明手机就画面很大，但是它的 footer 有没有却放在这里，这感觉有点有碍观瞻，它应该放在哪里，放在下面嘛，对不对 OK 那另外的话这个页面它明明应该它的底下的东西应该要放在这个底下，可是它因为太长了所以跑到下面，你必须卷动再跳上来啊，其他也是一样这边也是底下的东西没跑出来，这个呢是跑到中间，所以特别注意这个概念跟刚刚有一个地方叫什么 position 概念是一样的，刚刚有个 header 的 position 有没有，我们是把这一个 header 的 position改成 fixed， 那同样的如果你未来希望比如说像什么关于本书这个地方的页面假如它的底下的东西有没有也能够贴齐在下面啊，特别是要贴到哪里，就是你手机有多高它就刚好贴在下面，它会完全 match 你的手机，如果你是平板它会贴到平板那边所以是每一只手机它自动 会变动OK，那你只要做一件事情一样请你怎么样把 footer 改成什么 position 有没有改成叫 fixed， 就这个动作啊，这个动作很重要，因为如果你这没做的话你会发现你做出来
的画面，奇怪，怎么不就是在中间，不就是看不到，那就不符合我们设计的要求。但是它预设的属性是没有帮你加的，所以你这个地方一定要把它加上去，所以这边把它加上去，然后底下的东西一样，也是啊，特别选的时候记得哦，页尾哦，记得也是选到 footer 啦，所以这个我关键就是 data row 这个地方一定要选到，好，那大概其他都一样，所以我们再预览一下，把它 save 一下，然后再及时一下，好啊，你可以看到哦，如果把它点，其实这边应该第一页可能也要再加，所以第一页要加的话，把它拉到最上面，一样选到那个 footer， 没有，选到 content 下面这个。哦 ，footer， 然后把它怎样 ，position fixed， save 一下，好啊，其他我想各位自己在概念都一样，你会发现哦，有没有，它就会，如果它的长度太长，它就会大概也是会有 0.5 秒的时间差，在手机里面看到的也是差不多哈、哦、，OK， 所以这边本书内容有没有页尾跳出来，关于本书有没有自动啪弹到这边来了。好，所以这个部分的话，我想各位可以试试看哦，这个地方固定在下方，然后这个没加，所以这个卡在这里。好，有加的话，应该它就会自己弹出来。这个有加的话，自动就会放在这里。好，好，那这个部分的话，我想各位最后把这个做完。那做完之后的话，也许里面的内容啊，自己可以稍微再修改一下，看你有没有想要做什么跟某个人有关，人、某个事、某个产品。或者做什么呢？某一个等等啊，太多可以做的哈、哦。那最后呢，当然哈、哦，如果说你今天希望不是只能在 Dreamweaver 上看到，而是能够在你的手机里面看到的话，那你需要怎么样把它打包变成一个可能你是 Android 的话，那就是 APK 啦。好，如果你是那个 iOS 的话，那你就是 iOS 副档名什么？IPA， 嘿，那你就要产生 IPA 啊 ，Windows Phone 啊等等的。那当然哈、哦，你可以用 Visual Studio 打包。不过呢哈、哦、，Visual Studio 哈、哦，这可能需要花的时间太多了。其实有个简单的选项，你可以用Adobe 的 PhoneGap 网站，它很简单。你只要把你今天现在做的东西，把它打包成一个 ZIP 档，传上去给它，它就帮你透过它的 server。转档成为你要的安装的那个程式啊，并且产生一个 QR code， 然后呢，你就手机一照，它就把这个东西帮你装在手机里面了。OK， 好、哦，很简单。如果你等一下有时间的话，可以连到一个网站。这个网站的话呢，实际上这个是最简单的方法了，而且不需要花什么费用的。网址的话就是，叫什么？build 点什么 PhoneGap 哦，点 com， OK 啊、哦，这个网站就是 build 哈、哦，建立 PhoneGap 点 com， OK 啊 ，Enter 一下。那进来之后的话哈、哦，当然第一个，如果你有那个 Adobe 的 ID 的话，你就直接怎么样，直接 sign in。如果没有，那请你先注册一个什么？注册一个 Adobe 的 ID， 好啊，因为我有，我就登录了啊。这边如果没有，你就 get start。那底下他会跟你讲说，free 的哦 ，free 的跟不是 free 的有什么差别？第一个 ，free 的可以做出一个哈、哦，这个私有的那个 app， 好、哦、private 的一个 app， 一个而已。哦，免费的，那最大的 size 是50 MB， 然后 upload plugin 哈、哦，就是外部的那个，比如说第三方的相关的函数库外挂，不行啊、哦。所以像那个之前哦，我们用到 Google Map， 它不能 run， 为什么？因为我们引用了外部的 plugin， 因为 Google Map 变成一个 plugin， 那就不会 work， 除非你要选这个。哦、付费的，那它的费用就是最多25个100 MB、哦、然后一 G yes 这个都可以 Cordova、哦、这个都可以，所以 Cordova 这个可以啦 third party 的 upload、哦、那这边 yes、啊、最大的差别是什么，
如果你是免费的，另外有个付费是要一个月啊，一个month啊，要十块，大概十块钱美金，大概台币是320块一个月。那有20个 app 可以产生。不过如果你是要为，就是说有可以帮你赚到钱的话了哈，其实我是觉得应该是值得投资的。但是如果你只是要测试的话，你可以注册免费的，但是它只能传一个哦。那如果你要传第二个怎么办？其实很简单嘛，把第一个也删掉，再传，等于是透过它转就对了。所以你如果你是用免费的，你可能要多学一招，如何把你传上去的东西删掉再传，等于让它用转换，帮你转成 APK 哈。好，那这个部分的话，我想哦，等一下假设你没有那个账号的话，你就 getting start， 然后底下好像这边有一个什么这个吧哈，你就点 free 的好了哈。那如果你经济能力许可的话，哦，那你就是在试试看吧哈。那如果有付费的同学，也许你可以告诉我们心得吧哈。目前好像我还没听说有同学付费啦，好，所以我没有办法跟你讲说到底付费跟没有付费差别在哪里哈。所以如果你有那种试验的心，这个哈，你就可以试试看。按照这个地方的话，你就是get 什么 Adobe ID 啦，然后把它输入上去 ，sign in。接下来等一下再跟各位讲如何把今天做的东西变成一个 APK， 装在手机上。至少今天呢，可以看到我们做的东西。然后回去的话，你自己再换一个东西吧，也许里面的内容改一下，看你想做什么，反正不用做太大的题目啦，随便有关人事时地物都可以啊，像你要做你们公司的产品也可以啊，其实都很好用欸，我觉得只要做这个 app 你放上去嘛，以后产那个 QR code 人家扫进去就好了，你把所有东西都包在那个 app 里面，他也方便你也方便啊，以后他看他就觉得很清楚，一目了然。因为现在说真的，你要叫人家去打开电脑跟打开手机，其实我跟你讲啦，手机人家都可以接受，但是你说叫人家打开电脑输入某个网址到哪个地方看到什么东西，倒不如你一个 QR code 给他扫一下，他就知道了。而且 QR code 扫完之后，那个 APP 就装在他的手机里面了，他也方便了，他点下去多方便了， APP 真的是太方便了，离那个资讯很距离非常近。但是你说要连上网路哈，这太遥远了，所以请各位哈，先把那个刚刚的部分哈，我刚刚讲过的这一些东西细节部分呢，再稍微做个修正。那待会我们再来看啊，如何把那个今天做的结果哈，传到那个 PhoneGap 网站哦，把它打包一下哦。那当然用这个 PhoneGap 的网站来做是很简单。可是呢，它未来哈会有很多的问题。第一个，你要上架到 Play 商店的话，就会有问题，因为它帮你打包的，所以没办法上架，除非你要付钱 ，OK， 一个月付10块钱美金，那个方案就可以上架，对对对。那如果你不想要付费又想上架，那你就可以学后面的，用 Visual Studio。帮你打包再上架，这样子就不用花钱了 ，OK 哈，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可能要注意一下哈。如果你要上架的话，再来你如果要上架哈，你还是需要去注册一个什么，就是比如说 Android 的话，你可能要到 Google 的那个 Android 的什么开发人员的网站上面，也要注册一个，就是 Play 商店的开发人员的。那个什么那个账号，那个账号必须要付个费用，那个费用的话基本上是一次性的，一次性给他25块美金，你就终身有效，也就是你可以有一个账号，你就可以不断的传 app 上去，就可以上架了，所以这个部分的话，我想如果有时间的同学，假如你真的未来真的是希望把 APP 这个东西当成是你的专长的话啦，那你要怎么说服人家说你有具备有 APP 开发的专长？其实现在人家都眼见为凭，最好是你在 Play 商店上面一定要有账号，第一个，第二个呢，一定也要让人家在手机里面
找得到并且安装在你手机，在人家手机上，否则的话你怎么说服人家说哦，哎，你具有开发 APP 的这个专长，哦，讲的不准嘛，哦，那最好当然如果说你除了有之外还很多，而且下载次数还非常的高，而且都是四颗星以上的话，哇，那基本上哈，哦，这个就没什么话好讲了，对不对？哦，所以有些东西的话还是要，所以当然等一下我们再来看，就是如何把今天的东西打包之后放上去哈，哦，OK。那请各位试着把那个其他部分呢再做一个修改哈。哦